哎，停！这么好的一块五花肉，还需要斧头吗？估计你也不会做菜。我给你整个川味红烧肉，肉给它切成大大的小方块。今天这个是2斤肉的量，桂皮、八角、干辣椒、花椒来一点点，大蒜、生姜不能放多了啊，放多了没什么卵用。现在起锅烧油，炒个糖丝，白砂糖倒进去，慢慢的炒，这个火不能大啊。炒至这样起沫就差不多了啊，咱们准备加水，这里一定要加开水，不能加凉水，加凉水会泵油啊。开始，好，给它倒出来备用。现在重新起锅烧油，油热，把肉倒进去，加豆瓣酱，给它炒出红油，继续加开水。调料给它倒进去，炒好的糖丝倒进去，鸡精、味精调个味，给它转到小锅里面炖7七48分钟，整点自己喜欢吃的配菜，给它搞里头。炖了半个小时了，咱们看一下咋样。可以亮。再整点土豆，给它搞里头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出锅。撒点葱花，来尝一下。GBC